有的人听着听着全身摇晃起来了，这在接收能量。总的来说，身体有这几种变化都在接收。热，某个地方发热，动，某个地方在窜动，就是好像突然一个麻酥酥的感觉从手背一直到了手指尖，这个叫做窜动，这是内动。外动就是身体好像晃了几下，不由自主的，不是自己想晃，他自己在动。或者是明明在听这里，突然脑海里面出现了图像。比如说上次就有一个听众同学，他就告诉我，他听的时候突然脑海里就有一个道士，一个老道士，他就很清楚的就看到了，这就是接受能量，能量就过来了，被你感受到了。有的人可以体内的这种疾病的地方突然减轻了，有的人会突然刺痛一下某个地方，这些都在接受能量。你如果没有接受能量的这个概念的话，你就不是在实修实证，身体就好不了。就是学的理论，在听故事有什么用啊？这不是简单的在听故事，这是道教的传承方法，就是要叫做口传心授。我一边讲一边请太乙救苦天尊给大家以加持，而这种力量只要你安定下来，你能感受到一种外力的进入，它不是时间空间，它没有这些东西限制不了它。不管你千里以外，你在美国，你只要听信号，只要能接上，你就有感觉。这种感觉随着这个修炼的程度，你反复听，那个能量越来越大越来越大，